要说在这蒙面舞台上，光听着歌声，咋地也有个十年的歌龄吧。我看台下一众猜评团同样是戴起了迷茫面具，可谁成想揭面的那一刻，出来的竟是咱宋祖儿同学。哎呀，真是个大美人！播出以后，大家对他的认识又会加深非常非常多。我就特别怕，我参加过这一次节目之后，从此以后我的唱歌事业就在这打住了。绝对不可能！不过除了他骗过众人的银齿脸，他那从小在妈妈熏陶下富有年代感的歌单更是惊奇。一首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的开，咱就是说一整个镇住了。那今天咱就来看看那些长得太漂亮，一度让人不敢相信这歌还能唱得那么好的女明星。该唱不出那样的歌曲，听到都会红着脸躲避，虽然会经常忘了，我依然爱着你。咱反正不知道上帝到底是给刘亦菲关了哪扇窗，不仅气质长相都仙气飘飘，早前竟然还是一位唱跳俱佳的 idol。 爱情占据不能被你吃定，你就像你让人好奇。我敢说就这颜值和表现力放在现在也是女团门面 C 位担当了。而在2006年就曾以唱跳歌手身份在日本出道的她，还发行过日文 EP 深夜之门，引起广泛关注。歌曲呢也是动漫飞天小女警日本版的片尾曲。而说到华语影坛，首位拿下金鸡、金马、金像三个最具分量影后奖杯的周迅，音乐方面同样成绩不俗，不仅发过专辑，有着传唱度相当高的歌曲《飘摇》，那首《看海》更是获得第11届中国歌曲排行榜的年度金曲。这有颜又有才，说的就是她吧。那今天最后，让我们一起来听一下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我飘啊飘，你摇啊摇，不更的野草。今夜还吹着风，想起你好温柔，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。